陈安博，你自己批便是。博业，博业挺有天赋的，那接下来就靠你自己了。啊？走吧。相信自己，你可以的。笑起来更好看了。班香君得罪了，这回平手了。你学的还挺快啊。不过陈安博，要想赢过我，你还早着呢。嗯。别担心了。哎，你家公子画的不错嘛。护心冰雹，博业小心！公子，菩萨保佑，我家公子一定没事。杜角，我听闻落水之人，若一时昏迷，需要输气才能把他救醒。菩萨保佑，我家公子终于救回一命。什么菩萨？救你家公子的人在这儿呢。若不是湘君，我家公子才不会落水呢。多谢湘君搭救。博业没事就好。公子，杜角，公子，把我的大肠拿来。好。哎，公子。哎，公子。陈安博，你自己批便是。今日真恩已难，难报，更不敢让湘君因此着凉。那就谢过博业了。这书呆子倒没我想的那么无趣。